您好，欢迎您致电黑森林餐厅。很抱歉地通知您，由于目前我们接到的用餐预订服务已满，暂时无法为您提供预订服务。但是，欢迎您在每天上午11点至下午3点，以及下午5点至晚上9点30分光临我们的餐厅。感谢您的理解与关注。您好，欢迎您致电黑森林餐厅。现在是我们的公共假期时间，请您在我们的工作时间，每日上午10点30分至下午3点，以及下午5点至晚上10点再次致电，期待为您服务。若想获得关于我们工作时间的更多信息，您还可以访问我们的 Facebook 页面进行查询。感谢您的关注。